如果游戏安装在 C 盘空间不足了，怎么把游戏转移到其他分区？第一步，鼠标右键点击开始菜单，找到最上面那个叫应用和功能，会来到这个界面。下面就是安装的所有应用程序，这个位置有一个筛选条件，默认是所有驱动器，我选择 C 盘。那下面是 C 盘安装的所有应用，旁边还有一个排序依据，改成大小。那就是最大的在上面，《地平线五：赛车》占了112G，《光环》占了52G，《帝国时代》占了35G。这些游戏都是 Xbox 微软安装的游戏。我举个例子，这是《忍者神龟》，742兆。点右边的三个点儿，选择移动，然后要把它从 C 盘转移到哪个分区？我给它转移到这个 F 分区，然后点移动，这显示正在移动，这有进度条，这很快就会移完，因为容量不大。好了，完成了，这样 C 盘就可以腾出一些空间。另外，这个方式只限 Windows 安装的应用程序啊，比如说 XGP，但是 Steam 上面的游戏是不可以的。